就觉得自己比真塌，然后每次拍完照片就要用那个美图秀秀修图啊，要把鼻子拉高，会觉得很麻烦。之前有去打过那个玻尿酸啊，医生就说我的鼻子就是用打的，就捏不起来，所以就觉得那就直接来就是做手术最快。而且我差不多第三、第四天就开始消肿，然后我第五天就可以去上班。然后就是拆之后，朋友看到都觉得很自然、很挺，然后。就连我爸妈都觉得，就是弄得很自然，不会是那种很假的挺，对他们都说很好看，我给静言100分，很满意。